花园公主，你好了吗？有你这么跟公主说话的？干公主，你怎么穿成这样了？我要出去挣钱了。哎，我这……你是谁啊？这是我个人履历。这是我毕业证书，这是我过去所有获过的奖，还有我个人所得税缴税证明，这就是我负责任的资本。你每月就给我600块钱车费和伙食费就行了。公主，一会儿你吧。公主，